对僵尸有差异。你猪肉放多久了？不久，小半年吗？什么？小半年？好了，哇，你这个比外面卖的僵尸肉还僵尸肉啊！这咋就僵尸肉了？这还有年前的饺子，2年前的汤圆，还有4年的红肠。那东西放冰箱里压根就不带坏的。你闻不到里面的味道吗？哎呀我，那是你鼻子有问题，跟冰箱有啥关系？天，真是。哎，吃个冰淇淋。人还怪好。你的冰淇淋都过期半年了，你还不扔？冻得邦邦的，扔它干啥呀？败家玩意儿！那自己家东西你就吃吧，啥事儿没有。你再说冰淇淋能过期吗？安全。就里面的僵尸肉，我坏肚子了。那你体格子不行，我咋没事呢？哎呦我，啊，来，你过来来，这肉是你的吧？啊，放多久了21年了吧？21年，你还说我那是僵尸肉，你这才是僵尸肉吧？懂什么？这叫腊肉烟熏的入味。我还入味儿。我怕吃完入土，我丢了。要丢也是先把你这半年的猪肉丢了。我外面买的僵尸肉，见了你这个都得叫你这个一声祖宗，那不丢留着干啥呀？你的才是祖宗，你的才是祖宗，你的是祖宗，你是祖宗。哎，没事，我。